江户时代没有空调，那时的人们如何度过炎炎夏日呢？答案是靠风、水、声音带来感官上的清凉。比如泼水打水，通过水分蒸发来降温；风铃用声音带来听觉上的凉意；竹帘加帘遮阳，傍晚还可乘船感受和风。不是用机器降温，而是学会用心去感受清凉。你最想体验哪一种江户内凉方式？欢迎评论分享。